来，1碗冰糖，1碗热水，1碗冰糖，1碗热水，再来1口油，起到润滑作用，防止结块。再来1口油，防止结块。等到它出现第一粒和手指甲盖一样大小的泡的时候，我们倒计时10到15秒。就是这个时候出现了和指甲盖一样大小的泡，倒计时10到15秒。加入热水，一定要加热水啊，注意安全。好的，我记住啦。我加的是开水，糖色就炒好啦。热锅冷油，放入处理好的五花肉块。热锅凉油，放入处理好的五花肉块。开中小火慢慢煸炒。开中小火慢慢煸炒出油脂。特别是这个猪皮，一定要给它煸到冒白泡，吃起来才不会像皮筋一样咬不动。然后再放入姜片、干辣椒、桂皮、八角、白芷、香叶，然后放入姜片、干辣椒、桂皮、八角、白芷、香叶。小火煸香之后，放入1/3勺刚才炒好的糖色。小火煸香之后，放入1/3勺糖色。炒上色之后，生抽半勺。炒上色以后，生抽半勺。香醋或者米醋1/3勺。香醋1/3勺。再放入料酒或者啤酒1勺。放入料酒或啤酒1勺。酒气挥发后，加入热水没过食材。等酒气挥发之后，加入开水没过食材。调味放入1点蚝油。放入1点蚝油。2勺白糖，融合一下糖色的苦味。2勺白糖可以融合一下糖色的苦味。盖盖关中小火慢炖50分钟。盖盖开中小火慢炖50分钟。哇塞，你看这个肉已经非常软烂了。我这个肉轻轻一夹也烂了。喜欢吃鹌鹑蛋的，咱们可以提前炸一点鹌鹑蛋。提前炸好的鹌鹑蛋放进去。调味放入2勺盐，盐放的早的话容易炖不烂。根据自己的口味放一点盐。最后再开大火收汁。最后开大火收汁。我们直接出锅装盘。哇塞，这颜色看着就有食欲，肥肉1抿就化了，真正的肥而不腻，嘤嘤嘤。